超级偶像选秀出身的37岁女星流行格，近年多以演唱为主，难得跨足拍戏，却在民视实习医师斗格片场呕吐连连，一问之下才知竟已怀孕4个月。她苦笑说，第一个多月时不知自己有了，还拍激烈床戏，摔了好几次。不过这意外的惊喜也让她和交往9年的跆拳道教练男友决定修成正果，将在下个月登记结婚。流行格9年前参加超偶 PK 陈一帆，以特殊嗓音受瞩目，可惜隔年正式在第四届参赛，只获第10名。但之后他参加201中国音乐金钟奖流行音乐大赛，获得全国女子组银奖，因而获得小虫老师赏识，拜他为师，唱了几部电视剧插曲，也跑场当婚礼歌手。没想到自己婚还没结，肚子男宝宝就抢先报喜。她笑说，男友跟我求了好几次婚都没答应，因为之前2、3次在别人求婚的场子唱歌，看到女生当场受惊吓翻脸走人，可能因此种下阴影。但她给人的惊吓指数也不低，怀孕初期还没自觉，实习医师李一场和大飞的搞笑床戏，要激烈的脱衣服，还要飞天铺床，从桌上摔下来。他说，我真摔好几次，全程都是真枪实弹的演出，幸好宝宝没事。台北艺术大学戏剧系毕业的他不但专业且敬业，撑到2个半月才跟剧组讲，流行格恐婚另有隐情。原来他幼稚园时父母离异后，被爷爷奶奶接手照顾，他也自此10多年没见到曾是红包场歌手的生母，直到念大学时，在报上看到一个慈善安养中心的副责人报道，觉得面熟，一问家人才知那是他母亲。他忍到半夜偷偷打电话寻母，电话接通，他赌气不出声。他妈访心有灵犀，探问是格格还是嘟嘟，他的妹妹，他才放声直哭，你为什么不要我，自小没有完整的家庭生活，是他的遗憾也是恐惧来源。现在的流行格接受将成人母的事实，他笑说，幸好另一半对小朋友很有爱心耐心，我觉得自己有勇气了。叶婉如，台北报道。看了这则新闻的人也看了狗仔偷拍品冠甜蜜热线对象曝光死会6年，看谁先养，学霸转型变网红，三元会晤来台追梦西50万粉 GLAY 手工蛋合体5月天 TERU 宣布捐款助花莲赈灾。流行格左和跆拳道教练男友相恋9年，将奉子成婚，翻摄流行格脸书。流行格已怀孕4个多月，陈明忠涉流行格肚子宝宝是个男娃儿。陈明忠涉流行格怀孕仍然敬业拍戏。陈明忠涉流行格又不知自己怀孕还和大飞拍动作床戏。民视提供流行格左从小是奶奶带大的，翻摄流行格脸书。流行格平时担任婚礼歌手，翻摄流行格脸书有话要说投稿及时。